教你自制冰红茶啊，先把柠檬切片去籽，你喝够吗？半个呀，我去，这柠檬居然没有籽。炒红茶叶，翻炒20克白糖，这么简单的材料，赶快搅拌。好，炼糖纸，倒入水，捞出茶叶，捞出，然后呢？50克冰糖，50克啊，放柠檬搅拌，可以了，原汁原味，只要喝。喂，你干嘛？不能喝旺仔啊！先准备开水，1/4 啊。50克白凉粉，竟然不用煮，赶快搅拌。我去找勺子，漩涡搅，茉莉花茶，用滚刀搅拌呢、啊，又搅啊，空调冷却，加冰块，只有5个了。倒旺仔，我要倒满，茉莉出来，一起倒的，好好看吗？可以了，我真的好喝，赶紧给他取个名儿。